爱上了一个人，但问题是，我不记得他的长相，不记得他的声音，也不知道他是否存在。只有在晕眩的梦境中，才留一抹鲜红的印象。一切的步调都快得让我来不及反应。跟朋友说这件事，他看着我，脸上写着笑意和恐惧，说我想女人想疯了。觉得我是疯子吗？记忆快要被城市吞没，我得在你消失前找到你。我的喘息，惊醒沉睡千年的守卫，名为欲望的狩猎者，准备捕食被文明遗忘的野性。思绪是长着翅膀的间谍，伺机终结我的追寻。源自永恒的光明，及至深的黑暗，纯真的蛹即将撕裂。一群情绪达到饱和的动物，被关在玻璃城堡中。我和他们玩着都会的桌上游戏，用智慧交涉，想找到正确的道路。但是，一切是无逻辑的总和。在荒谬间，我只能大笑。
你找到我了，睁开眼睛吧。我看不到他，但我感觉到他就在前方，在理智的边界外。只要再走几步，就会跨越；只要再走几步，就会遁入虚无；只要再走几步，就会找到我的爱，找到宁静。